这贪茶呗！我靠，我这个要是隐藏，我求神拜佛。我係靚女，哎，真的我都不会了，我都高了。講唔到啦。哎呦，可以吗？来，今天是一期广东限定的开箱，直接端了一整端的金龙冰箱金盲盒，还有3个是我们周边同系列的徽章，只有在广东地区才有的卖的。然后因为我们在北京，特地让我闺蜜下雨天去店里给我抢的。本来还想买那个菠萝包的，但是一上线就抢空了，根本买不到。来吧，先拆这个吧。快，现在说这是什么？好水，猴色。好水。对呀。我这个是中醫，中醫。中醫。對。我中意你啊！得閒攤茶。茶，得閒攤茶。为什么你们要说攤茶，不说饮酿？就饮跟碳是不一样的，饮是就喝水就喝的意思，碳就是